进去的。嗯，这里广渔们，大家好，你好，你们喂，吃好了。你们喂有没有吃过？吃过了，吃过了。你们辛苦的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歌手周深，你们好吗？9.29赫兹巡回演唱会杭州站将于今晚19:45开唱，杭州奥体中心体育场，也就是大莲花，连开两晚，预计每天有逾50,000人进场观演，两晚超过100,000人共聚于此，共享周深杭州演唱会视听盛宴，预祝演唱会顺利举行。22日，周深已经开始了杭州演唱会的彩排，彩排当中竟然有《千年等一回》和《渡情》、《西湖断桥》的经典老歌，《杭州》的限定曲，旋律一响，勾起无数人的青春回忆。深深真的太用心了。杭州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现代人才雷。啥？雷哥其实一直是住在对。那你会说几句杭州话吗？不会。音乐人是比较直接的城市。我想想，可以啊，这里广渔们，大家好，你们喂，吃好，你们喂，有没有吃过？你们辛苦的，谢谢大家。我想想，学了一句的。这里广渔们，大家好，你们喂，我的不，你们喂有没有吃过？演唱会处处是惊喜，用周深自己的话来说，每场演唱会都是独一无二的，都非常特别，他想要给每位观众留下最美好的回忆。另外，现场还听到了新歌《空壳》和《缝合》，两首歌还没有首唱，杭州场应该有其中的一首，也有可能一天一首，还有《去明天》《曾经沧海》等歌曲，这应该是点歌环节的歌曲。8月22日，周深工作室官宣了周深北京鸟巢演唱会的开票时间。8月28日晚20点，周深演唱会北京场将在大麦、猫眼、票星球三大平台开启售票。9月21日至9月22日连开2天。
当年在鸟巢唱响百灵鸟从蓝天飞过的周深，终于要在鸟巢开自己的个人演唱会了。此前在还没有官宣加场的情况下，北京鸟巢是周深十周年巡演的最后一站，之前其他城市的演唱会门票没抢到都会关注到鸟巢连开，想着是不是更有希望抢到票呢，所以这次鸟巢的演唱会门票会更激烈。鸟巢是国际体育场，容纳观众巨多，周深鸟巢演唱会将会吸引四面八方的歌迷参加，你做好准备了吗？周深的演唱会确实场场爆满，一票难求，加场是响应歌迷的呼声，很多歌迷从第一场抢到最后一场，一张票都还没有抢到，只能寄希望于演唱会加场，希望想去看周深演唱会的朋友都能得偿所愿。8月28日晚，北京鸟巢场抢票成功。四方星光迸发炙热，8月26日第31届东方观云榜音乐盛典，我们不见不散，一定会来。另外，东方风云榜在22日引以话题“东方风云榜到底有谁在啊”的形式官宣嘉宾单人和多人口播，大家记得26日晚看直播哦。不知道这次周深会带来什么舞台？最后，有网友发现周深在国外的流媒体音乐平台 Spotify 的周深歌手认证了，这是向开拓海外市场又迈出一步，也意味着海米以后能更方便地听到周深了。